这2天呢，视频中的这种鹅膏菌在山上是成片成片的出，它的个体呢是中等到比较大。它还没有长出来的时候呢，像个鹅蛋一样，伞盖颜色是淡黄色或者是乳黄色，长开以后呢，伞盖边缘是白色，伞盖中部呢仍然是乳黄色或者是淡黄色。它和其他鹅膏菌一样，是既穿鞋子又穿裙子，但是因为各种原因呢，它所穿的裙子是很容易脱落的。像这几朵呢，它的裙子就很明显啊。那么怎么辨别它是无毒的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首先呢，它的伞盖边缘一定是有竖条纹的。其次呢，它的菌柄根部，也就是穿鞋子的地方，把靴子脱了以后呢，它没有庞大，也不是球形的。第3个特点呢，主要是把菌柄撕开以后，它一定是中空的，不管是嫩的还是老的，一定是中空的。如果都符合这3个特点的话，那么它就是可食的大白鹅膏菌了。大白鹅膏菌呢，可煎、可煮、可炸，味道都是十分不错的哦。这2天这种野生菌在山上的出菇量是十分的大的。不过呢，你不熟悉的话，我还是建议你不要轻易采食哦。现在呢，我们把这几朵采在一起，把它撕开给你们看一下细部特征。你看，竖条纹是十分明显的，把这个菌柄撕开呢，里面是中空的，每一朵都是这样的，很明显啊。你看这个就很明显了，中空的。嫩的这个我们把它撕开看一下，同样它也是中空的，能够看得出来的。哇，这个就是一窝最好的拟橙盖鹅膏啊！看一下啊，你看这里过来，这边是开大的。哎呦，这种是好东西啊！大家一定要记住了啊，它的几个特点。首先中间这个凸不凸起这个都没有问题，最主要的是边缘要有这个竖条纹。第二呢，你看我把它拔出来给你们看一下啊，你看这种，它的这个呢穿的这个鞋子还有这个裙子，但是这个呢不是球形的，而是有个长筒靴的。完了后，现在把它打开，里面是中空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菌柄里面一定是中空的，这种就可食的了。哎，你看这朵也是一样的。好，现在我把这个采出来啊，你看这个典型的这个，好啊，你看，漂亮吧？这个好啊，这里还有，好啊，拟橙盖鹅膏菌啊，哎呀！真漂亮！这个拟橙盖鹅膏菌和大白鹅膏菌只是颜色不同而已，它的辨别方式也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分享这种视频呢，并不是鼓励你去采食这种鹅膏菌。实际上，很多地方的群众会采食这种野生菌，那就一定要仔细的辨别清楚，千万不要想着差不多、大概吧、可能是的、应该没问题的，这种想法呢是万万使不得的。